对，气包声，气包声，这个听起来好像身体有点虚弱，对，气包声，对，漏气的声音。你给我展示一下。你这，是一种气弱混的意思。跟你讲，气弱混，这就是我们的日常，你知道吗？就是但凡有一个人提出一句话，所有的人就会来，你给我展示一个。然后你说你是展示还是不展示？展示美好，可以展示，不展示。到剧场来听，到剧场来听。但我觉得就是每天排练跟大家在一起，就是因为大家都是熟人嘛。我刚还在跟浩宇开玩笑，我说浩宇刚开始来的时候，因为他可能跟大家相对来说没有那么熟悉，因为大家都是音乐剧这个圈子里面很久的。然后我就觉得他一开始就给我感觉特别像一个冰山美人，就是默默地坐在那边，然后也不说话，然后很美，然后就像一幅画一样。然后我说你这几天把你的性格是已经完全展露了，熟了，然后特别的炙热，就一下子就是每一天都感就是特别的红火，你知道吗？我觉得特别好，就每一天剧场里面，不是剧场里面，就我们排练厅都很开心，真的很开心。这才只有4个人而已，真是的，这才一半在的时候，对，真的，那会更热闹。对，我今天看到浩宇，我第一次见他，他第一句话就是我的午饭在哪儿，一点都不少吃。浩宇，来，什么问题来着？这首歌的感受，对不对？我还是一直记得我们录音的时候，赵老师就说我们一直在找那个温暖的，但是他又因为这个歌其实听上去很抒情，但其实又很害怕我们把它唱的，就是过于抒情。然后我记得赵老师当时就说那个这首歌写的时候就是说了要把人唱化了。就是要让人感觉一听就感觉心都融化了一样。但是这个东西其实是一个我觉得很复杂很难很微妙的事情，就是它好像它跟你的语气，然后跟你的每一个字强弱或是长短好像都有一点关系，所以你感觉上是一个抒情歌，好像唱大线条，但你也不能完全唱大线条，所以是一个很难唱的歌。它其实有大线条，但是又有很多细腻的对，而且刚才也像倩柔说的，里面那种感情其实是很有层次的。对，因为这首歌在戏里，其实我们确实有不同的层次，然后但是又不能够不给你们透露，对，但是有不同，就是其实我觉得我们在这一首歌里面呈现了2个完全不一样的画面，对，所以但是在同一首歌里，我们就得唱出2种，感觉是两种感觉吧，哇，而且不同的人都会有不同的理解跟感觉。对，哎，就这么主动啊。